12月8日，参与罗晋公布甜蜜恋情的唐嫣全副武装现身虹桥机场，这也是她公布恋情后的首次现身。当天，唐嫣身穿蓝黑色大衣、黑色裤子，显得酷劲十足。超大的墨镜，再戴上一顶帽子，更是把小脸的大部分都遮挡起来。恋爱中的唐嫣看起来心情好到爆啊！怀中抱着一只小乌龟玩偶，虽然戴着墨镜，但依然难掩脸上的甜蜜笑容。不少网友看到照片后纷纷表示，只要你开心我也安心啊，必须表白我糖，太美了。更有网友关注上了那只小乌龟玩偶，称羡慕那只小乌龟，手里的小龟好萌，我糖好美。